好的，轩岚诺的暴风圈呢，预估今天晚间会接触台湾的陆地，因此呢，东北角的龙洞海洋公园实施了预警性的封闭。现场情况连线给记者尹志刚。 主播，中度台风轩岚诺目前暴风圈正逐渐逼近台湾哦。目前记者在的地方呢是新北市东北角的龙洞湾海洋公园哦。现在虽然没有下雨呢，不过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售票亭这里呢是已经把这个铁链给拉了起来哦，禁止游客来进入。因为随着轩岚诺的暴风圈逐渐逼近哦，那气象局呢在今天凌晨2点半已经针对新北、宜兰、基隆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因此呢，这个观光局呢也是针对 这个东北角以及东海岸等7个旅游景点来实施这个预警性的封闭，其中也包含龙洞这个地方哦。那现在虽然没有下雨，不过风势还是蛮强劲的哦，大约是阵风6到7级。而我们看到海面上也是持续已经出现长浪哦，拍打到礁石激起的浪花也是逐渐的越来越高，越来越大。 而这个轩岚诺台风在下午1点的时候呢，中心位置是在台北的东南东方，大约370公里的海面上，以每小时16公里的速度朝 北转北西方向来前进，被认为这个台风是在整队，预估暴风圈将可能持续扩大，预计在今天晚间就会侵袭台湾本岛的陆地，对宜兰、新北和基隆构成威胁哦，并且会带来剧烈的降雨、长风和长浪，因此提醒民众要留意小心自身的安全哦，并且提早做好各项的防台措施跟因应物资哦，也避免减少不必要的户外活动。而华视新闻也将持续为你掌握轩岚诺台风的最新动态。先把时间还给棚内观众朋友，有一件事情不知道你们做了吗？那就是赶快来订阅我们的 CH52华视的频道，而且记得哦，一定要帮我们分享、按赞，还要开启小铃铛。